瘦子近日到大陆参加说唱节目，在最新一集的节目中，他与李佳隆、欧阳靖合作演出一首浪漫的歌曲，而该歌曲的歌词是在对心仪的女生诉说爱意，就算是坏男孩为了心爱的女子也会变乖，浪漫的爱情歌词融化了不少粉丝的心。没想到不止歌词，在表演中饰演调酒师的瘦子穿上黑色合身西装，更是虏获大批女粉丝的心。然后节目片段一播出后，瘦子好帅瞬间成为关键字，直接登上微博热搜榜。到网友纷纷留言表示感谢节目让大家发现一个宝藏 rapper 瘦子，给予他极高评价。只能说瘦子真的是行走费洛蒙，不管到哪里都会成为舞台上最大亮点啊。